将一百拆成甲乙两个正整数之和，共有多少种拆法？例如甲数一，乙数九九，与甲数九十九，乙数一为两种不同拆法。因为每一个甲数都会有一个乙数与之对应，因此我们只需考虑甲数的可能情形有一、二、三，一直到九十九，因此一共有九十九种拆法。